Hello， 大家好，我是台南微光眼镜的长工。接着上一集呢，我们有讲到一个蓝光的一个部分哈。市面上有很多所谓的绿蓝光镜片呢，它大部分都是属于反射式绿蓝光。什么叫反射式绿蓝光呢？这个是一个相当知名的法国品牌所推出的一个绿蓝光镜片，它的镜片表面，现在镜头有可能有点看不太清楚，所以我们大概跟你解释一下。它是说，当我们光线照射到镜片表面的时候，它的这一层镀膜呢，会帮你把一部分的蓝紫光反射掉，所以相对的进入到通过镜片的蓝紫光就减少了，那就当然进入到你眼睛的蓝紫光也就减少，进而达到一个减少蓝光进入你眼睛的一个效果。所以我们来看哈，这是一支还蛮强烈的一个，看得清楚吗？那个紫色，好，还蛮强烈的一个紫外线跟蓝紫光的一个雷射笔灯，好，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当我们透过这个镜片的时候，很明显那个紫下面那个紫色灯减弱，这样有点看不清楚。没关系，没关系，我们看一下这样子，好。有没有发现透过去的时候镜片减少了？所以我们可以用一个更容易辨别的一个情况，这是一个全视线的超感光的变色镜片，好，当镜片碰到紫外线，它会明显马上变黑，好，当我们透过这个镜片的时候，有没有发现变黑的效率就变差了，就比较不容易，也就是说它这个镜片，它当然它一定是 UV400，然后呢，它因为表面镀膜的关系，再把一些比较强烈的蓝紫光帮你阻隔掉，所以它的变色效果就会稍微变得比较没有那么好。哦，那现在一个比较新的东西呢，一般坊间俗称叫 UV420。为什么叫 UV420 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光谱仪。好，正常紫外线是到380，那一般我们俗称的 UV400 就是说它可以阻隔掉，在波长400以下的镜片，400以下的光线都可以帮你阻隔掉。那现在这个比较新的一个毛料呢，这个是一个镜片的，它的材质本身呢是可以将 UV 到420，就是波长到420以下的光线都帮你阻隔掉了，所以它可以帮你阻隔掉到这个部分，所以这个区块是属于波长比较短、能量比较强的一个光线呢，都可以帮你阻隔掉，所以它对你眼睛的保护效果也会比较好。所以我们来看哈，这个镜片，当我们这个就是 UV40 的镜片，当我们这个紫外光通过这个镜片的时候，它是完全消失不见了。好，可以看得出来吗？好，当然如果说在影片上看不太出来，那你又对这个镜片有兴趣，也欢迎各位可以来店里面，我们可以现场来做示范给大家看哈。所以一样哦，这个紫外我们可以看，我们来做这样看会比较清楚。当这个变色镜片它是会变色，可是通过这个当通过这个 UV420 的镜片的时候，它就会完全阻隔掉。所以呢，当我们拿开，有没有覆盖在镜片的这个部位，它是完全不会变色的。好，那在这个地方它就会有变色的效果。好，正常来讲是这个样子，镜片合上去它就完全阻隔了。好，那这个是一个现在我是觉得说它对我们眼睛的一个保护的效果是真的相当不错的一个镜片。好，那我们刚刚提到了有关于小朋友，好，他点了散瞳剂，他在户外，很多家长都会帮他选择全视线变色镜片，为什么呢？因为它方便。小孩子如果说要教他注意换太阳眼镜啊，要干嘛的，可能他做的不是那么确实。那变色镜片呢，它就可以随着阳光大小来做变色。第一个，保护小孩子的眼睛不受紫外线的一个侵袭。再来呢，当变色镜片颜色变深了，就像太阳眼镜一样，也可以让他的眼睛比较不刺眼，这是一个相当不错的选择。所以但是呢，通常回到室内呢，那它的瞳孔一样是没有调节的哦。可是它可能
平板拿起来，手机拿起来就开始玩了。那进入他眼睛的这些短波长的高能量光线呢，还是会进入他的眼睛里面的量是属于过多的。所以这个时候一个最比较新的一个产品叫做我们刚看到的 UV-120 再加变色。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哎，一样我们在下面放了一个变色镜片，跟它这个变色镜片，我们看当我们这个紫外线过去的时候，没有，它都是会变色，而且它变色速度相当的快哦，跟下面这一片全视线的超感光其实是不相上下的。好，那我们一拿开，有没有在镜片阻隔的地方是完全就不会变色，所以呢它可以相当有效的阻隔掉我们的紫外线。再来呢，在 UV380 到 UV420 这个波段，就是波长从380到420这个波段，是属于比较短波长高能量的光线，也可以帮你完全阻隔掉，进而去保护小朋友的眼睛。那它到了户外呢，也就跟变色镜片一样，它是可以变颜色的，所以当阳光很强的时候，它就变得像墨镜一样，我就可以让小朋友的眼睛觉得比较不刺眼。好，这是我长光自己个人认为，以现在有点散瞳剂的小朋友来说，它算是一个相当方便的一个镜片，它的对眼睛的保护算是比较全方面的。好，那当然一般如果说我们一般人呢，你的工作可能是3C用品的用量比较大的，跟您也觉得说到户外我需要变色镜片的一个让我的眼睛比较不刺眼，它也是一个蛮不错的一个选择。好，如果它有一个 UV-40 的镜片，就是会有一个比较缺点。好，因为我们刚刚讲了它那么多优点，它有没有缺点？当然还是有。相对的，当我们可见光阻隔掉的越多，就代表什么？这个镜片的透光率就越差。这是很简单的道理哈。我们的可见光它阻隔掉的越多，相对它的透光率就越差。所以，如果你是很要求我是要影像品质很好，我要我的眼镜戴起来看出去的世界是清晰明亮、线条锐利的哦，那当然这个镜片它可能就比较没有办法去符合您的需求。好，其实只要是绿蓝光的镜片，它的透光度都一定会降低。好，所以这个让大家可以稍微多了一个镜片上的选择，跟有关于点了散瞳剂之后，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去保护小朋友的眼睛，还有一个关于蓝光一个正确的一个观念，不是说蓝色的光就是不好，好，是短波长的光才是不好的。好 ，OK， 以上这边让大家稍微了解一下。好，谢谢各位。